我们要来看到的是北京打造了地下核帝国哦，包括了这当中有很多军事的层面。等一下我们会请专家特别帮我们做分析。这当中比较特别的地方有伸缩飞弹井震撼现身，还有八边形的这种核地堡曝光。美国卫星哦拍到之后真的是越拍越害怕。今天就这些议题会一起来做关心。现在西方最害怕的，我们要来看到是北京正在打造一套前所未见的地下战略核体系，那它主要是在中国大陆的西部这个地区，包含的范围，等一下我会慢慢看到，从内蒙古到新疆到甘肃，等于是3大步骤、3大地区一起来同步做强化。好，第一个地区我们刚刚提到的内蒙古，现在我们要来做关心。中国大陆在这边打造一个新型的地下快速打击基地，这个是什么呢？也就是在内蒙古这边的一个飞弹测试基地，它出现了一批呢特殊的加固式的发射设施。它最大的特征，等一下我们也会来特别看一下，它是这种从侧面可以开启的、侧边可以开启的矩形伸缩式的顶盖。美国智库做了一个分析，这一款打击基地最不一样的地方、最可怕的地方，就是它这边是用来部署中程弹道飞弹的，还有呢巡弋飞弹的，甚至是极音速武器，成为新一代非常重要的一个打击平台。这是第一个位在蒙古的一个打击设施。第二个我们要来关心到的第二个系统，就是位在新疆跟甘肃的地下核反击网路。我们从这个名字上面就可以看出，它其实是一个比较大的一个体系，范围呢绵延数千公里哦，而且外界推估说，这当中至少里面有80座相关的发射平台，所以它的范围非常非常的广哦，是一个等于是一个网路的核设施。那专家特别做分析，这一款网路的地下反击设施之所以可怕的原因，是因为呢，北京打造的不只是飞弹基地而已，这一套是说，如果你遭到第一波攻击的时候，仍然可能使用第二波的核打击力道来去打击对手，所以这是第二个。第三个我们要来看到是北京已经做了将近20年的持续强化的这个叫做地下核长城。地下核长城它的特性就是说，它的隧道长度长达5000多公里哦。那么呢，在这当中，在它底下的这些设施，不只是隐形的飞弹而已，还有不只是隐藏的飞弹而已，还有这个飞弹在地下可以随时做部署，然后转移，甚至准备发射等等。这一套系统哦，恐怕是比这个美国打伊朗还要更可怕的一套新的系统。厉将军怎么看中国大陆的3套部署？孙子兵法说哦，善攻者动于9天之上，善守者藏于9地之下。哈，这个只要我们从美国这次攻打伊朗，我们就可以看得出来。虽然说这句话我们老祖宗在2、3千年以前已经讲了，可是验诸于这次美国攻打伊朗，伊朗将它的无人机还有它的这个飞弹都藏在它地底的洞窟里面。哈，这个美军虽然说发动了大量将近上千枚的战斧型巡弋导弹，还有空中的这种打击，可是到最后我们证明这个伊朗来讲的话，它损耗的弹道飞弹或者是无人机大概只损失了30%，它保有70%的战力所以说藏于9地之下是必然的一件事情。当然，这分为2个部分来讲。第一个部分，这次在内蒙所发现的这个美国所看到的这些基地，这些发射井来讲，极可能是这个所谓东风26、27或者是东风21等这几型的战术型的巡弋导弹或者是弹道飞弹，而不是洲际弹道飞弹，因为它的发射井比较浅不像是这个东风5那种洲际弹道飞弹来讲的话，发射井比较深。可是这批来讲的话，当然如果说它也可以用车辆来机动，可是你车辆来机动，毕竟你平时存储的地点还是在地面表面上面，还是有可能遭受到敌人的这种攻击，所以他会把它藏到地底下。那如果说直接藏在地底下，是不是藏在地底下直接发射就好？我们看到这个基地，它不是只是一个发射井，包括周边的这种雷达站、天线、防空武器，还有制导，还有这个电子参数部队食衣住行都是在这个地方，所以它很明显的是一个基地的位置。那再来，我们看为什么选在内蒙古这个地方，就有它的诀窍。如果说我们以东风26我们号称是
关岛这个块地嘛，哈，这个如果说以它的作战半径4000公里来讲的话，你看看从内蒙古这个地方为圆心，然后这个4000公里为半径画一个圆的话，你会发现，包括从从日本本岛哈到这个琉球群岛，到这个包括我们台湾哈，甚至于到南海，都在它的打击范围之内。所以选这个地方，就我们军事来讲，叫中央位置，是在军事上武力部署很重要的一个地形要点。我可以部署在这边，而且这里边我们都知道，中国在西边来讲是山势比较多嘛，包括太行山、燕山哈这些甘肃这边也有很多的河西走廊，都是很多的山脉。那事实上，它这地形复杂，并不亚于伊朗地区，所以在这边构筑坚固的地域的这种阵地，事实上是非常重要的。当然，新疆、甘肃这个地方做的是洲际弹道飞弹，当然你可以说发射井会不会被敌人所攻击呢？因为它阵地可能是固定在那个地方。不错，它阵地虽然固定了，可是它底下现在来讲已经构成了所谓的核子的这种核弹的一个长城，有将近5000公里，它可以随时在地底下随时机动，随时变换阵地哦。那你就算是敌人想要攻击这个发射井，你要很巧妙的刚好从这个洞口里面打进去，才有可能对这个发射井造成破坏。但是以现在导弹技术来讲，是不是很精准？没错，可是可不可以精准到直接从这个洞口打进去？我觉得很难。而且你打进去之后，这批导弹是不是就刚好存在那个发射井，也是很大一个问号。因为它在地底下随时可以变来变去嘛。那我们从这次这个美国跟伊朗的战争，我们就可以看，就可以这个认定一件事情：虽然藏在地底下是长久以来这个古老的保存战力的一种方式哈，可是从伊朗这次它能够保存到70%以上的弹道飞弹还有无人机，代表说这种古老的战术在战时的时候，还是对保存战力来讲还是非常有用的。好，所以卢将军特别帮我们看到了这一批这些保存在地下的武器，能不能透过精准打击就去摧毁，这也是另外一个很重要的问题，而且其实困难度是非常高的。因为我们也要特别来看到说，真正困难的就是说你找到位置之后能不能摧毁，但是摧毁有它的难度，原因又是什么？包括第一个，它的真假发射井有混合做部署，刚刚将军特别帮我们提到。再来就是它的地下坑道彼此是通联的，它是可以随时机动转移的。第三件事情，它周边同步建立完整的防御体系，包括了有防空飞弹、电子战、雷达跟指挥系统等等。聂老师怎么看 ？OK， 中国大陆有一个在地球的外面看得到的一个重要的东西，叫做万里长城。它有2万多公里了，当然比这个长，但是地下要做不容易。地下核长城可以做到5000公里，这已经让人惊为的这个叹为观止。好，那我们知道长城呢有很多，你知道走的时候会动不动就会有一个集结在一间的一个方形的一个窟窿，那个是什么东西呢？就是他们的这个哨岗，有没有？这哨岗呢，你在100公尺或200公尺里面就会有一个，所以当时会有叫做烽火相连，有没有？它里面很重要，也就是每一个岗呢，只要敌人来了的话，它就怎么样成通讯啊，或协同啊、作战啊，甚至一些机动性呢，整套的完整性就会怎么样？所有的兵节就会集结。那么，我觉得中国现在内蒙所做的所谓的地下核长城，也做到了这种基本上是完整的机动性啊，但是协同性、甚至通讯、地下通讯都做到很完整。那我现在讲到另外一个也就是它掩护的概念，就是说刚讲的这8边的这个所谓的发射井呢，那就我这个在资讯上所看，它是一个伸缩井盖啊，它可以随时变化，让你都看不出它是真或假。那各位想想看，在伊朗当时还做了一些假飞机，让这个很多的不是美国去炸的时候炸的下面是一个假飞机，你知道？那是一个让人家的一个叫地形的掩护的这个错觉。那么中国呢，其实我觉得他们在智慧眼里这个东西真的是非常厉害，而且他们做的是好几个让你有真有假，又很多个部署，让你会害怕。我现在要讲的是，实际上我据我所知，在2017年啊，那当年也就是啊，我们讲说他们有一个就是解放梦啊，就是第3个百年梦，2027嘛。10年前他们在内蒙古有很重要的军演，那个习近平当时坐在军车中呢，就在那里呢，这个旋转的时候就已经布达了一个重要的东西，就是对他们所谓的导弹的一个布局。这个布局呢里面，据我所知非常可怕啊，就我认为它有多种的东风系列的这个所谓的导弹的飞弹，这里面包括了有所谓的东风17、东风21。据我所知，井里面很多埋的就是17和21，这属于什么？属于中程的导弹，大概都在1000多公尺到2000多公里之间的射程。那当然这不是威胁美国的，可是里面最重要的有东风41。
东风41很可怕，我认为的可怕就是它的洲际到多远呢？都有1400到1500公里。各位想想看，我们的北京到旧金山才多少？才9000公里左右啊。但它是1万，我讲这个1万多公里啊，很可怕。那也就是说，那如果说你今天从这个到洛杉矶呢，也差不多是9000多1万公里。所以也就是说，他们基本上它的射程是可以打到洲际，打到美国的。那当然它必须要很掩护。还有一个中远程的，当时在青海试射过。我这边所看到，你刚刚讲到有这个新疆嘛，有这个甘肃，还有你也忽略掉青海也是有的。当时呢有2个地方同时在异地意时哦，青海的先发射26东风26，然后呢浙江发射东风21D，在2020年的8月26，同时精准打击到一个浮游的一个标靶，也就是它用地对舰的射也精准。我觉得这些中国在布局他们的导弹是非常厉害的。我相信最近大家也知道，台湾讲所谓的巨浪2啊3这个概念，就是建设的这个导弹也是一样，甚至很多的国际在欧洲去买了中国的红旗的所谓的地对空的防空导弹。我觉得中国在这个地方花了很多的心力，因此在布局这个地方也必须要掩护隐匿良好。那当然，他们生活都在东边，所以北边、西边空地也比较多。他们布局了非常多的军事，他们的未来的设施，我觉得他们在稳抓稳打，步步为营。好，我们刚刚看到的是中国大陆一系列针对这个核打击能力的这种攻击性的武器。当然了，中国大陆也从近期我们看到国际上面发生了2场国际的战争当中学到的经验，包括了俄乌战争，还有中东的战事。他发现说，能源的储存是真的是非常非常的重要的包括电力啊、油库等等。所以另外我们也来看到中国有这种防御性的这种计划，就是他要做的新一代的地下长城计划。所以呢，他要把哪一些设施、战略物资给放进去呢？我们看到 CG 包括了油气田、大型水力发电站、稀土能源设施、它的国防工业基础建设等等。那这个长远布局是未来要打中美大战吗？杨老师怎么看？其实，当然从伊朗战争我们得到这样一个经验，但更早，美国在打反恐战争、伊拉克战争，它其实就是用几套玩法。第一个就是所谓的精准的轰炸，而且甚至可以用所谓的叫做这个碉堡杀手，然后呢可以深入到地下，在中东这样一个干燥坚硬的这种情况，它深入到地下甚至上100公尺，然后能够达成它轰炸的目的，而不是用核子武器。那第二个呢，当然它的先发制人，美国人喜欢先发制人啊。这次川普也是一样啊，就先打了，打了之后再说，因为反正你就是个坏小孩，我先打你只是教训你。但这种先发制人的做法是美国经常在用，因为他的武力又比较强，全球布局、精准打击。那当然再加上其他类似像是战斧的轰炸等等之类，所以他觉得这一套的做法对很多国家具有相当的威慑力。那也可以在军事的战场上取得效益。只不过我们看到在中东。这一套的这个做法在伊朗是取得了没有办法取得效益。可是老早开始，中国大陆就知道，如果在台海战争上面可能面对到美国的这种反击的话，那就一定要先做准备。是。那这种准备，也就是第一个，我们看到3个东西嘛。第一个，那个20公尺长、6.5公尺宽的那整个飞弹发射孔，它大概是我们叫做即插即用的发射台，它不是在发射。因为只有20公尺长，所以它不是在做这个就是战略飞弹，而是在做刚才所谈到的东风41、东风21航母杀手，还有呢鹰击21超高音速飞弹。所以这些它可以很快速的在这个地点，然后呢发射，然后因为它超过2000公里到4000公里之间，所以呢它可以在对整个第1岛链、第2岛链有快速的打击的能力，而不会遭受到就是美国这边的，就是这个摧毁。那第二个，你看到这个8角形的很简单，它就是要破除美国的先发制人，让你搞不清楚哪一边，而且它具有第2级打击的能力，它深入到地底下，这就是我维持我第2级。这个不是在讲所谓的那个巨浪3型的那个潜射飞弹，那是从潜舰发射，这是在路上，它除了来欺敌之外，它也深入到地底，所以使得你第一波打击下来，你可能没有效，但它仍然可以在它深入地底的部分呢，具有第2级还击的能力。那至于你提到，所以其他像是油气、大型
水利等等之类，我觉得就是要跟你打全面消耗战的准备嘛。而且这个消耗战，你现在看到在稀土，在就是能源上面，它形成了一个叫做安全岛，也就是在这个稀土，我自己从在储存量、在生产量，甚至我的技术已经领先全球，我还可以有余力来去制裁你的时候，如果真的战争发生，其实我这些库存，我这些技术的优势，就变成我在战争时期的库存或者是整个相关设施设备的安全岛。是。那这种安全岛的概念，也就是让我跟你进行全面的，就是耗损战。这种消耗战，美国哪打得下来？美国打了不到这个1个月，他就跟伊朗必须要停止。所以我觉得这里面当然就展现什么呢？他在做最坏的准备，然后呢，他也在寻求最大的战略自信，在这些准备的这些作为上。而从这次的伊朗战争里，似乎得到一个验证，美国面对中国大陆的这些准备呢，其实他过去那一套可能大概没有用了。好，谢谢杨老师。那我们休息一下，马上回来。观众朋友们，我们要开会员频道啦！因应呢美中、中东还有印太的乱局，你看到的是新闻，我们看到的是背后谁在操控这个世界。加入会员可以取得独家视角的通行证，你将优先取得更深的观点判读，包括了核心真相分析、历史脉络拆解、局势推演逻辑。同时解锁会员勋章、优先互动权、问题解析、幕后花絮，支持我们制作高品质的影片。点击下方的加入键，一起成为战友吧！我们会员频道见。